公包也有顺顺利利，俺连我跟冰熊定胎呀。肯定啊，都要俺照顾得好，俺今年是三寸，那点我啊，你也都叫五寸的不？肯定很胎吧。嘿喽嘿喽，你会喽？今天三只我很胎咋？你冇想过打算弄别人事哦？头一打算就没事喽，一只过来扮个扮糖一记，一只流泪光的，然后一只卖回去哦。卖吧，卖一记啊？你不成功啊？辛辛苦苦养到胎咋？你讲卖一记？你们要弄来买哦，是该留的半夜半，是该留的过年，还有张阿妈死一个哦。反正你老人家冇上过，没帮你上住哦，又没骗人。这小妹仔同阿妈讲，你点我？听你意思叫养胎，希望。哎呦我的妈！